下一首是脚步。你的脚步带着我的脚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个脚步我要紧紧跟随，走在蒙福的道路。给我更多的勇气，给我更多的信心。我勇敢踏出跟随你的脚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里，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属于你的我就默然赋予。就算经过黑暗谷，就算遇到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好，那接下来把时间交给敬拜。弟兄姐妹平安，感谢主，我们再一次聚集在神的面前，一起来敬拜赞美他。欢迎线上收看直播的鲁多教会的家人跟朋友，一起来敬拜神。让我们跟左右的朋友说：耶稣爱你，我也爱你。好，请弟兄姐妹起立，我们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求主赐给我们不动摇的信心，不管世界如何的动荡，
不管环境多么的艰难，相信主的应许永不改变。主赐给我不动摇的信心，海浪之中你伸出大手拉住我，救出去我心中所有的怀疑，旷野之中紧紧跟随云中火烛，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赞美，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面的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行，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赞美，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面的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行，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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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必得着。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赞美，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面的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心在水面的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我们要靠主常常喜乐，存谦卑的心，义无挂虑的将一切借着祷告、感恩的心献上我们的赞美。常常喜乐，向主高歌，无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洒中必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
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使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常常喜乐，向主高歌，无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撒种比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放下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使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他永不离开，他永不离开。哈利路亚！将一切的颂赞跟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神。主耶和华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神所赐的平安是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只要我们向神呼求、祷告主，主就应允我们。耶和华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要叫我们将来有指望，有丰盛有平安。耶和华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要叫我们将来有指望，有丰盛有平安。我们呼求你，我们祷告你，你就应允我们。我们寻求你，专心寻求你，就必须见你。耶和华向我们所怀的意念是赐平安的意念，要叫我们将来有指望，有丰盛有平安。我们呼求你，我们祷告你，你就应允我们。我们寻求你，专心寻求你，
我们呼求你，我们祷告你，你就应允我们。我们寻求你，专心寻求你，就必寻见你。我们呼求你，我们祷告你，你就应允我们。我们寻求你，专心寻求你，就必寻见你。这是神所赐的意念。这是神所赐的意念。亲爱的主耶稣，我们感谢你，我们愿意再次把心中的挂虑与烦恼都带到你的面前，求你的圣灵来教导我们，使我们能按着你的心意来祷告，好让我们能够从这些重担当中来得到释放。靠主常常喜乐，存谦卑的心，天天数算主的恩典，将一切的重担全部都交托在主的手中。我们的一生也在你的手里，让我们能够得享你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我们这样祷告祈求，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
神的众子啊，你们要将荣耀能力归给耶和华，归给耶和华，要将耶和华的名所当得的荣耀归给他，以圣洁的装饰敬拜耶和华。各位兄弟姐妹平安，我们接着来祷告。亲爱的上帝，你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我们今天以喜乐的心来敬拜你，祈求你让我们学习，无论处于顺境或逆境，都能靠主喜乐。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接着我们请翻开圣经腓立比书4章4到7节。腓立比书4章4到7节，也可以翻开周报的第三页的下面。好，腓立比书4章4节到7节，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尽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接着，我们要请怡君牧师来证道。今天证道的主题是在主里喜乐，请我们专心来聆听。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大家有喜乐吗？今天你喜乐了吗？来，我们看看坐在你旁边的人是谁。虽然我们戴着口罩，但是我们依然可以怎么样？眉开眼笑。虽然看不到我们的嘴巴是不是有张开在笑，但是戴着口罩仍然可以充满着喜乐。虽然我们觉得有点被限制，但是我们的灵里面可以发出那样子的喜乐的泉源。特别在今天当敬拜主灵在带领我们唱这些歌的时候，真的深深可以打动我们的心。从对主那不动摇的信心所带来的长长的喜乐，因着喜乐带给我们真实的平安。这也是这样的一个进展，也是今天的经文所告诉我们：有喜乐开始，有平安做结束。也盼望我们的人生能够活出因着喜乐而有的平安，也因着有主的平安带出一个真诚的喜乐，在我们当中成为我们生命的一个力量。同心来祷告。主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再次你的圣灵激动我们的心，让我们的脚步来到神你的面前。不管是来到实体来到圣殿，或者是在线上收视的这些的弟兄姐妹，主你都爱我们，你的喜乐也都充满着我们。让我们在这疫情严峻的当中，我们的心我们的灵没有被疫情来打倒，我们用喜乐的心来面对艰难的处境，也让神跟我们连结，我们与神来连结，所发出真实的喜乐不被环境所限制。主再次将我们的心仰望，恳求你与我们同在，赐福我们今天的敬拜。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在主里喜乐，喜乐是圣灵在人心中动工的一个果效，也是圣灵所结的果子。我们知道圣灵如果按圣经来看，有几颗圣灵的果子？9颗嘛，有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但是这9颗果子它是分不开的，事实上它是一个整体，是信徒在圣灵亲自的教导下，信徒的生命有成长有成熟，所结出一个整体的果子。
上帝的话语说：愿上帝就是那希望的泉源，因着你们对他的信心，让你们充满各样喜乐平安，使你们的希望借着圣灵的能力能够不断的增加。上帝是我们的希望的泉源。有一句话这样说：我们可以失望，人在很多的在生命所遇到的一个问题里面，我们难免会失望，但是我们对上帝绝对不可以失望。你可以对人失望，但是我们不可以对上帝失望。圣经说，上帝是我们希望的泉源，也因着我们对他的信心，我们可以在生命当中各样的一个境遇当中，仍然享有喜乐跟平安。在新约圣经里面，出现了大约有72次勉励我们要喜乐。那请问大家，我们在信主之后的我们，你觉得你有喜乐吗？还是今天你跟昨天的你比较，这个礼拜你跟上个礼拜的你比较，这个月你跟上个月的你，今年你跟去年的你，我们的信心，我们的喜乐有没有因着我们对耶稣基督更多的认识，对上帝更多的这个相信的心，对真理更多的明白，以至于让我们的喜乐真的像经文所讲的，我们能够充满各样的喜乐，因着对上帝的信心。基督徒所展现的喜乐是一个非常活生生的一个被福音改变的一个见证。一个人的喜乐展现出福音真的是可以改变一个人。保罗说，你们要靠主怎么样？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这句话有点像一个命令的感觉，要靠主怎么样？常常喜乐。今天我们敬拜的诗歌，常常喜乐，才能够向主高唱。如果我们的心常常是在忧闷，是在挫败、失望、埋怨的当中，我们没有办法向上帝来高歌。要唱得出喜乐的歌声，必定是我们内心里面有那样子的一个喜乐。所以保罗用这样的话来劝勉我们，要靠主常常喜乐，因为人要靠人自己是没有办法喜乐，因为我们的眼睛常常被我们所看见的东西给限制住，我们看不到那个超越性。如果没有主在我们心中来帮助我们突破一些的眼光跟界限，人是非常狭隘，只看到自己想看到的。但是有时候困难的背后却是一连串的祝福。所以真实的一个喜乐是来自于人跟主有连结的生命，也就是保罗所说的要靠主来喜乐，要靠主才有喜乐。保罗也说，在患难中我们仍然要喜乐。各位，我们来思想一下，你觉得在你的生命从过去到现在，有什么样的患难，你认为的难处，认为的困难拦阻，像围墙那么高，像巨人那么的高大，在阻挡着你跟上帝的一个关系？我们想想看，你的困难在哪里？圣经说，在这个世界上有苦难。好，这是耶稣说，在这个世界上你们有苦难，但是你们可以怎么样？放心，因为我已经胜过这个世界了。要让人胜过这个世界的是人的信心。各位，我们信主之后，并不能免除所有的困难，或者是人生就要一帆风顺。信主的人也会遭遇患难，就像信主的人在这个在这个疫情非常严峻的当中，也会确诊，也会生病。但是重点是我们在这个遭遇里面，我们用什么样的眼光跟思想在看我们所
遇到的事情。保罗说，在患难中，我们仍然要喜乐。我们看到耶稣，当他在被卖跟被捉拿的前一晚，他对他的学生、他的门徒说什么话呢？他说：“这些事我已经对你们说了，是要叫我的喜乐存在你们心里，并叫你们的喜乐可以满足。”这是约翰福音15章11节。耶稣都要面对死亡了，他还交代他的门徒要怎么样？要欢喜快乐。这让我想到我的婆婆摩苏妈，雷珠摩苏妈，在她已经感受到她的生命可能是离开世间的日子将来临，在世的日子不多了。她告诉她的孩子：“恁爱欢喜快乐，你们要欢喜快乐。”因为摩苏妈她是一个渴慕耶稣，是一个拥有坚定信仰的人。在他面对病痛、苦难、患难、死亡的这个过程，他拿出他的信心，坚强的一步一步走在上帝的带领里面。他也知道耶稣在面对受定的十字架这条道路，耶稣的灵里完全的交托，也有从主来的，从上帝父上帝那里来的一个喜乐。所以当这个患难病痛临到他一个活生生的人身上的时候，他懂得学习耶稣的榜样。今日这段经文是取自腓立比书，腓立比书有4章，也称为监狱书信。为什么称为监狱书信呢？是因为这个经文是在保罗他在罗马被关的时候所写的，所以书信当中保罗提到大约有18次的喜乐。我们看到身处监狱中的保罗，他没有埋怨，而是纪念着教会跟弟兄姐妹的需要。我们可以从腓立比书第1章14节来看到这样的一个精神。我读，请大家来听。那在主里的弟兄，多半都因我受的捆锁而笃信不疑，越发放胆无所惧怕地传道。所以即使是身处在监狱当中的保罗，他仍然纪念着教会的一个需要。整个腓立比书可以说呈现出保罗一种充满喜乐的人生观。他说要常常靠主喜乐，常常惦伫主来欢喜。我们也可以问说，哇，在监狱里面怎么样有喜乐啊？生活在那样子的一个没有自由的日子跟所受的限制里面的这个铁笼里面，人如何来活出喜乐呢？这就让我想到我曾经进去监狱里面教那一些受刑那些大哥们音乐。当我进去那个监狱的时候，20-30个大哥坐在你的面前，然后我就要带他们唱歌、弹琴给他们听，摇竹琴。他们告诉我一件事情，他说：“老师啊，在这个监狱里面真的很难度过，日子很难过，睡的地方像鸟笼那么小，就是好几个人在一个地方，什么都在里面。”他说：“但是我们出来上音乐课是我们最快乐的时光。上音乐课是我们最快乐的时光，因为大半的时间他们是在没有自由、一个受拘束的一个内在外在的这样的一个空间里面，在面对每时每刻。所以我们想到保罗在监狱中的他，到底他喜乐的秘诀在哪里？关键就在第1章20节说：“只要凡事放胆，无论是生是死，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
保罗的人生观就是这么一句话：对于他的死或活，他所做的每件事情，他要叫基督在他身上怎么样彰显基督的伟大。所以保罗他选择不论是生或死，他都要喜乐。不论他面对顺境或逆境，他都要喜乐。生命中真实的喜乐，不是在于外在环境、物质的多寡、环境的舒适与否。当人将喜乐建立在这些人事物、短暂的事物上面的时候，喜乐也不过是短暂跟空虚。要真实的喜乐，是当人真实遇见了这一位爱你的上帝，你的生命有了把握，你的生命有了确据，你的生命能够像保罗，他说：“我凡事怎么样？不管处在富足，不管处在缺乏，我在什么境况，我都可以知足。或有余，或缺乏，或饱足，或饥饿，或丰富，或卑贱，我怎么样？我随事随在，我都得了秘诀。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怎么样？凡事都能做。”这是保罗一个喜乐人生观，一个价值观。他学习无论在什么境况，都可以知足。有一句话说：“知足怎么样？知足就常乐。”兄弟姐妹，你对于你的现况知足吗？现况你所处的每个人的状态，跟所遇到的境遇、环境、困难、问题都不一样，但是每个人一定有他要面临的一个功课。在这样的环境里面，你我喜乐吗？还是我们要等到这些事情都解决了，我们才要喜乐？喜乐来自于我们的选择，选择出自于我们的智慧。喜乐原来是可以选择，原来我们可以选择用喜乐的心来面对我们的生命。所以我们看到保罗的一个人生，他信靠上帝，他过着一个由上帝掌管的生活，他知道他的生命在神手中，所以他凡事怎么样？老练，凡事知足，他随事随在，他是自在的，安然自在的。他得了一个秘诀，就是他知道他靠着上帝的力量，他凡事都能做。他的喜乐就是从这样子来的。清教徒西比斯在 PPT 这地方，我们可以看到他写了一段非常珍贵的话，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来读：一切对神儿女有益的东西，他们都会得到，因为他们所得的一切，乃是为推动他们进天堂。如果十字架是有益的，他们将得到十字架；如果羞辱是有益的，他们将得到羞辱。因为临到我们身上的一切，都是与我们有益的。凡事互相效力，所有临到我们身上的一切，都是与我们有益的。上帝的安排，我们顺从上帝的安排，我们确认我们的生命在神手中。虽然我们不知道明天会如何，但是我知主掌管明天。各位，我们的明天在上帝的手中。其实没有人知道你下一步会怎么样，但是我们可以非常勇敢的去面对那个看不到的下一步。英国人李文斯顿，他在年轻的时候曾参加一间教会的一场宣教的音乐会，结束后，当天的主理人传道人就来找这个当时还年轻的李文斯顿，然后微笑着问他说：“小朋友，你想要成为宣教师吗？”
因为后来李文斯顿他成为非洲的宣教师，到非洲去宣教。后来他讲起他的过去，他就说，李文斯顿就说，我就是因为那一位传道人的微笑而成为宣教师。当然原因可能不会是这么简单，但是他指出一件事情，当一个人有真实喜乐的时候，他可以有笑容的流露，可以自然的流露他的喜乐，用笑来表达。德蕾莎修女在领这个诺贝尔颁奖的时候，她说：“笑就是一个力量。当我们心中有喜乐的灵充满的时候，我们的喜乐会自然彰显，也自然会笑。不是傻笑，是有一个让人家觉得非常温和、亲近、喜乐、温柔那个力量。”在人跟人之间的展现。各位，你常常笑吗？有笑也是要练习的哦。好，所以有时候我们可以面对着镜子，一早起来的时候，对着镜子去看，你觉得要怎么笑？然后你不笑是什么样子？笑是什么样子？是不是可以练习来的？喜乐是可以去练习。从今天这段经文，我们可以看到喜乐的秘诀到底何在？保罗他如何从他所讲的这段话来教导我们喜乐呢？我们将今天的经文再来念一次，在我们的周报里面也有，我们一起来读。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主已经尽了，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首先，喜乐的秘诀就在于我们要靠主，依靠主，跟主连结。当一个人他懂得靠主，他的生命里面就有一个稳定的力量。在以赛亚书30章15节这样说：得到救在伫活倒等甲安息，得到快乐在伫平静甲信靠，总是恁无袂。主耶和华告诉了我们，我们要归回安息，我们要平静安稳，才能够得救，才能够得到力量。但是世人，你们竟不肯，你们不愿意选择这条路。主上帝为我们指出了一条喜乐的道路，就是我们可以靠着主，我们可以归回这个安息的力量，我们可以回到一个平静安稳、一个信靠的力量。耶稣说一句话，他说：“凡劳苦重担的人，怎么样？可以来就近我，我就让你们得着安息。”这是耶稣向世人所邀请的一句话，就好像一个小孩子，他怎么样奔跑我们大人就张开怀抱，要迎接他，奔向你，抱起来。这就好像耶稣，他已经张开双手，在邀请我们说：“来啊，来啊，来到我的面前，来到我的怀抱里面，我可以让你们得到一个安息。”但是我们人怎么样？我们就跑走了，不愿意来就近他。各位，靠主才有稳定的力量。在我们的座位上的新圣诗，那个圣诗615首，这首歌真的是扎入我们的心我把它翻成华语，他说：“在主的里面有喜乐，我们要跟他连结；在主里面有平安，我们要跟他连结。虽然仍然有愁烦、烦恼、痛苦、苦闷，像针一样在扎我们的心，但是我们仍然要选择一个在主里面的喜乐。”各位，有时候环境
真的就像这首歌所讲的，烦恼苦楚像针在扎我们，我们如何喜乐的起来呢？但是仍然要靠主来喜乐。第二，谦让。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当叫众人知道你们谦让的心。谦让。如果我们往前看第2节到第3节，这样说：我劝友阿爹和寻都基要在主里同心。我也求你这真实的同父一轭的帮助这2个女人，因为他们在福音上曾与我一同劳苦，还有革利免，并其余和我一同做工的，他们的名字都在生命册上。友阿爹和寻都基他们是腓立比教会的一个领袖。那保罗劝勉他们要同心，可见怎么样？可见他们不同心。他们都是有热心、有才能的、有恩赐的人。那保罗他就要腓立比教会的信徒要帮助这2个女人，让他们能够怎么样？能够彼此同心，在主的面前唯有谦让、谦卑、礼让，让我们可以跟别人同心，一同在福音里面来努力。在主里面同心，也同心才能够怎么样？喜乐。各位，我们想想看，在我们家庭的气氛，是不是每个人要同心爱这个家庭，我们才能和睦和乐呢？如果为了很多事情，他有他的心思，他有他的心思，他有他的坚持，他有他的想法坚持，彼此不同心，如何带来和睦？没有和睦，如何带来喜乐呢？所以首先同心，心思意念脚步一致，有相同的心思意念，在主的面前寻求同一个目标方向，让这个群体能够享受到喜乐。再来，我们要义无挂虑。义无挂虑的意义，并不是说我就不做工，我不负责任，而是不凭自己的负责，不凭自己来担忧。为什么要义无挂虑呢？当我们祷告的时候，祷告出来的事情，如果我们有把它拿回来想，拿回来担，拿回来忧虑，哇，那这个祷告就怎么样？你就没有达到一个祷告的效应。祷告是要做什么？祷告是将我们的挂碍、挂虑、忧虑、愁烦、重担、想要的、需要的一切等等艰难、困境、问题，把它告诉上帝嘛。那告诉上帝之后，就是交给上帝。交给上帝之后，我们的心就轻省了，对不对？但是呢，如果我们又一件件把它拿回来，又要靠自己去计划、去想、去担，哇，愁闷、忧虑、苦闷又来了。所以又觉得说啊，祷告怎么就是这样，又没有效，然后就又不想祷告了。祷告，真正的祷告和交心的挂虑，它是不会共存的。我们不可能一面祷告，又一面的忧心挂虑。祷告就是将所有的事情卸在神的面前。所以为什么要义无挂虑？如果心里有很多的牵挂，是使人无法喜乐的；或者你只放下罪，而没有放下忧虑，仍然不能够喜乐。所以真正的祷告和交心的挂虑是不会共存的。真正的祷告是义无挂虑的祷告。祷告交托，保罗说要将你所牵挂的事，在感谢当中告诉上帝，而且相信上帝垂听祷告。他垂听，但是有没有应允，有没有成就，我们要将这个结果的主权交在上帝的手中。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结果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读华语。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稣里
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以上我们如果这样做的时候，上帝的平安出人意外，哇，你都想没有想到的这些非常超越性的平安，会显明在我们的内心里面，必保守。上帝会派兵来驻守，来保护我们的心怀意念。纵然我们仍然有难处，会遭遇问题，但是我们的心怀意念已经被上帝派兵来保守了。所以在任何境遇里面，我们可以享平安。所以这个得平安的秘诀是什么？你要认识神，就得平安，福气也必临到你。你要认识神，认识神。台语版是说，你就跟上帝亲密，我们要跟上帝亲密。不管我们今天在何方，不管我们今天是走路、骑车、骑脚踏车、搭捷运、开车，搭高铁、搭飞机、坐船等等等等，我们都怎么样？我们都确信上帝，你与我同行，你都在我的身边保护我。有时候你在前面指引我，有时候你在后面怎么样保护我。各位，上帝是这么的环绕着我们，所以这个亲密是他在我们的四周围。但是我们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认识、确信？今天的经文是一个以喜乐开始，以平安结束的经文。一个人有喜乐，他才有平安；有平安，他才有喜乐。这两者是环环相扣。如果人要靠着自己在上帝以外的事物或环境在寻找，那他永远寻找不到真实的喜乐。因为圣经告诉我们，我们要靠着主才能有真实的喜乐。也因着靠着主，你有了喜乐，你就有了平安。有一个故事这样说，有一位无神论者，他去参观一间聋哑学校，他看见聋哑的学生都很认真在上圣经课程，那这个无神论者就挑战了他们一个问题，他就到前面来，他说：上帝既然是这么爱你们，为什么使你们又聋又哑呢？而反倒使我能听能说呢？哇，这个问题像震撼弹一样，震撼了在座所有的聋哑学生。在那个时候，有一位矮小的聋哑的女孩子，她就走出来，到黑板前面写上了一段话。她说：父啊，是的，因为你的美意本是如此。悲啊，是啦，因为你看安尼最欢喜。这一位聋哑女孩子，她心存感谢的心，她深深体会到，上帝你是爱我的神，纵然我是你不完美的一个设计跟创造，但是上帝啊，这是你的美意，你的美意本是如此。各位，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也有很多的不完全、不完满、不美好。或许在我们的身体、灵里各方面，我们会有一个缺憾。但是如何将这样的一个忧伤变为喜乐呢？这句话我觉得讲得非常好。他说，真正撼动生命的不是遭遇，而是思想。各位，我们看到这一位聋哑女孩子，她的遭遇是什么？她的遭遇就是她身体上有残缺，她又聋又哑，但是她伟大的思想在哪里？他肯定这是上帝出于上帝美好的计划。各位，我们不要被我们的遭遇所限制住。能够撼动人的，能够改变人的，不是你的遭遇，而是你的思想。你的思想可以帮助别人，可以影响人。所以结语来说，喜乐不在环境里面。基督徒也常认为要事事平安、圆满顺利、成功才是上帝的祝福。但是上帝
有时候也会借着艰难给我们当饼吃，好，有时候也会有患难。很多事我们不明了，为什么这样的事要发生？但是我们感谢上帝，让我们有主可以依靠，因为主让我们的生命可以跳脱人所认为的一个框架，而能活出一个喜乐跟平安，不再被这些困境、眼前的困境所局限住，而是能够用上帝的眼光、超越性的眼光，看到这个匣子里面神你的祝福在哪里。所以凡事感恩，才能够认识到上帝的心意。在服事中，我们要展现我们的喜乐。我们看到这个图，这个人到底是谁呢？在二林，在彰化二林有一间喜乐保育幼院，早期专门在收容罹患小儿麻痹的孩子。当时有一段时期，因为医疗就近医疗不是很完善，那很多孩子因为发高烧，在二林的一些村庄里面有很多孩子，他们是没办法走路，是在地上爬的。那这个宣教士马喜乐来到台湾，看到了这些孩子在地上爬，他的心很难过，充满了怜悯的心。他就决定要设立一个学校，来帮助这些孩子，不要在地上爬了，你们要能够站起来，让这些孩子能够有谋生跟受教育的机会。你看到他充满了喜乐，虽然他服侍一群没有办法回报他什么的不完美的人，但是他在这最小、最微弱、最卑微的人身上，他展现他服侍中的喜乐，因为他是在服侍耶稣基督。各位，在我们每个人的服侍内容都不一样，有人台前台后，幕前幕后，有人是被看见，有人是不被看见的。不管你是怎么样，上帝不看我们所站的位置，上帝要查验的是我们的内心，我们的心。所以当我们在服侍当中有喜乐的时候，上帝他就悦纳我们的服事。泸州教会的创办人马偕来到台湾，今年是马偕来台150周年，明年是我们泸州教会庆祝150周年，社教150周年。我们就由这样的一个宣教师创办人来思考我们的信仰。马偕他来到台湾，他深深爱台湾。当他踏上台湾这块土地的时候，他讲了一句话，他说 ：“This is the land， 就是这块土地啦，鸟不生蛋的地方，蛮荒的地方，荒漠，好像不文明的地方。但是他从西方文明的国度来，他却能够以这一个地方为他最后的住家，而且他能够歌咏出我一生的喜乐就是在这个地方。”我一生的欢喜拢在这。他为主所做的工，他看作欢喜。19世纪英国斯布真牧师讲了这段话，我们一起来读：人若以物质为乐，灵性上有危险；若以自己为乐，是愚拙；若以罪为乐，必丧亡；若以神为乐，就得属天幸福，在地如在天的生活。谁愿意享受2次天堂？当于现在这世界开始享受靠主常常喜乐的生活。在这个地方祝福我们每一位，我们能够享受2次天堂的生活，在地如在天。这样的生活是什么样的生活？就是能够靠主常常喜乐的生活。我们同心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再一次用你自己的宝贵的话语来劝勉我们靠主常常喜乐。主要让我们的眼目没有定睛在那所看得见的环境的限制跟艰难，让我们内心不受局限，能够看出上帝你的心意，让我们凡事谢恩，
带着感恩的心过我们的生命的每一时刻、每一天。再次，主你的灵与我们同在，与我们同行，让我们带着勇敢坚定的心过那看不见的明天。主，因为我们知道，虽然我们不知道明日会如何，但是我们知道主你掌管明天。献上我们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我们感谢牧师在用圣经的话语再一次的激励我们。我们来唱回应诗《靠主喜乐》，请兄弟姐妹们起立，我们来吟唱2次。靠主喜乐是我的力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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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靠主喜乐是我的力量。好，请坐。那我们现在来奉献，请诗献的同工直献。我们现在来看我们今天周报下面的金句，国语请我们念2遍。请，应当欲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应当一无挂虑，只要凡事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腓立比书4章6节。好，我们这边要欢迎新朋友，这边有新的朋友吗？对，我们2位是吗？第一次到教会，我们的教会来吗？哦，没有来过华语堂，这有来过教会的就是了。哦，之前来过台语堂，那有留下资料吗？哦，是。好，欢迎你们哈，继续来。那这边的教会的事工报告，请我们翻开周报。本会消息，我们在4月24号已经经过临时会员合会有改选新的长职。那愿主赐福带领前面服事的道路。第2点是新任长职在7月10日要
就任典礼，请大家同心守望代祷。第3点，中会退休牧师王光次牧师5月27号礼拜五上午蒙主恩召安息主怀。王牧师过去曾任泸州教会小会议长，愿上帝安慰遗嘱，请大家关心代祷。第4点，教会培训音乐人才，举办爵士鼓的团体课程，从5月8号一直到6月底的每个礼拜天下午3点到4点半，由林佳音姐妹来指导，请参加者自备鼓棒，欢迎有兴趣的报名参加。第5点，会计报告，请大家过目。再来肢体相通的部分，本会文珍玉君夫妇的小儿子穆恩，于加拿大英属哥伦比亚大学完成硕士学业，目前回台探亲，未来将旅居温哥华就业，愿主赐福。那穆恩今天也有到我们中间哈，上帝祝福你。是。好，我们来唱欢迎的歌。爱使我们相聚一起，爱使我们相聚一起，上帝的爱使我们合而为一，爱使我们相聚一起。好，上帝祝福你。再来，我们为了疫情的部分，还有在乌俄战争的部分，我们常常都在祷告当中，请主怜悯，早日能够平息这样子的这一些我们的难处还有我们请在我们平时的祷告当中，能够为我们教会的兄弟姐妹的身心灵的需要来代祷，还有像我们青年的工作、升学、婚姻的需要来代祷。那以上报告，我们来唱祝福的诗，脚步，请兄弟姐妹我们起立。你的脚步带着我的脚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个脚步我要紧紧跟随，走在蒙福的道路，就给我更多的勇气，给我更多的信心，让我勇敢踏出跟随你的脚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地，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出于你的我就默然不语，就算经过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求给我更多的勇气，给我更多的信心，让我勇敢踏出跟随你的脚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旷野地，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顺服你，凡是出于你的我就默然不语，就算经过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就算经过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风雨，在你手中都将变成祝福。我们一起来领受神的赐福。我将你们交在上帝恩典、慈爱及保护的圣手。愿全能的上帝、父子及圣灵的恩典在你们的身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请坐。我们今天的聚会到这边，请大家默祷闭会。